是我们班新来的同学小红。小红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小红。好了，我们看看哪里有空座，让小红坐过去。老师，坐我这里吧，我不累。还是小刘懂事啊，去吧。好，继续复习一下上节课所学的内容啊。怎么样？哎呀，小明，你快点儿，我还得和你爸离婚呢，这法院就快下班了。来了来了。哎呀，就一个包放前边。臭缺德的，怎么就不随我呢？我身上全是优点，知道吗？你是不是傻？那上面能放东西吗？放车上。哦。小明啊，你要知道，离婚以后，我和你爸爸谁都不要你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以后要照顾好自己，一个人坐车的时候，一定要把包放在车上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这道题我前天上课刚讲过，考试居然没有一个人作对，我告诉你们啊。行，那咱就抱着，都甭回家了。你们看看，看看，看看人家小东，虽然平时吊儿郎当，但是关键时候绝不含糊。哎呀，包叔叔这么小啊！笑得好笑，别这样啊！老公，哎，好了，好嘞。三哥，这件衣服的差，我想开高点了。爸，多拿点水。没问题。哎呀，又流星哎！老婆，给我把衣服洗了。哦哦，阿珍，你来真的？说说你怎么教育孩子的啊？这天天不好好学习也就罢了，这倒好，还学会打架了。
哎呀，我知道你们家长忙，没时间照顾孩子。可养不教，父之过，你应该懂吧？你说现在怎么办呢？不信了。哎呀，别激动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说说就行了，下次肯定不会了。你放开我，不打怎么能记得住呢？都别打了，求求你，再打出人命吧。知道错了吗？知道错了。